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卢老师卢奕晨。今天我们要去一个有很多鹈鹕的海滩哦，我们待会儿见。Hello，we are there， 我们终于到这里了。待会儿还有鹈鹕喂食秀哦。这边有个水潭，里面有很多的鹈鹕哦，哇，一堆的鹈鹕。鹈鹕是一种鸟类，它们通常会一大群一起生活在海边、湖泊。这一些鹈鹕，它们正在海边觅食。这张是提食蜜鹕的影片，它们在觅食的时候会让水灌满嘴巴。张开翅膀，不知道要对我说些什么。应该再跟我说你好吧。动个屁！张开了两只翅膀的鹈鹕也靠近了。现在鹈鹕在慢慢上岸吗？察觉到好像有异状，所以我往旁边一看，啊，鹈鹕全部上岸了，我又要被包围了。超像一堆鸭子，不怕人走上它。哇，这边还有一只在拍翅膀的。
备要喂食喽。这里结束。我们今天去了鹈鹕的，有很多鹈鹕的海边，我们也学到了很多东西。我们有请小爱老师做个总结。所以今天大家有看到很多鹈鹕的喂食秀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你有学到什么？我学到了鹈鹕会打架。当然，鸟类都会打架。连蝴蝶看他们都在翩翩起舞，其实啊，他们是在争领地。他们还会威吓别人。没错。你还记得那个我看着很好笑的表情符号吗？然后呢，他的嘴巴直接张超大。影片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次再见，记得订阅、按赞加小铃铛，还有分享给大家哦，拜拜。